你看人家电视台做栏目，说给谁做一个栏目，做一期节目，嗯，都得是明星。哎，那给我做一期，我呢？怎么样？死在台上都没人认领。嗨，没名啊。嗯。不过刚才在演播厅门口，他认出我来了。是啊。嗯。他说：“真有认识你的。”他说：“你演员吧？”嗯。演《阿凡达》的吧？哈嗨。我说：“对呀。”嗯。想要我签名吗？哟，掏2块钱。嚯，正好他爸上厕所了，边上没人，他给了我2块钱。我说您一句啊，您这太爱占便宜，拿着占便宜当爱好啊？占便宜能算爱好吗？那是啊，毕生的追求啊！毕生的追求，你不是件件都占什么便宜？我买过一双皮鞋啊，才花了2万。2万块钱，越南盾。合人民币就20块钱啊！我知道了，啊，残次品，一点毛病没有。那是那个小地摊买的吧？正经的行货专卖店买的。那怎么会这么便宜呢？告诉你吧，啊，一只38号的啊，一只42号的。哎呀，不是这鞋能穿吗？我这么一算啊，我应该穿40号的鞋。对呀，38加42除以2啊，正好40号。啊嗨。不是你会计出身，算这没有怎么穿啊？改装啊，改装啊，42号那只穿着大呀。啊，我在前头啊，垫了一块小木头。真有招，这要赶上单位开联欢会啊，穿着它能跳那个芭蕾舞啊？什么呀？中风的小天鹅。哦，来来来，嗯，怎么叫中风的小天鹅？因为一只脚有木头能立起来啊，那只脚没木头立不起来，就跟中风了似的。哦，天鹅，这别比划了。那个38号的呢？改成40号难了啊！问了好几个修鞋的，没这手艺，多新鲜呢！我上修脚部问问去。修脚，师傅啊，我这脚啊，应该穿40号的鞋。嗯，您能不能给他修修，让他穿38号的？我都没听说过。老师傅拿过我这脚来，端详半天啊，说了一个字：行，滚！嗨，就欠这个。我姥姥给我出一主意，什么招？让我缠足。这一缠足才发现啊，怎么样？感觉这缠足是童子功，多新鲜呢！40岁再缠，缠不上了。那当然了，我拿着鞋啊，上这商店，对，找他们退，不退不换。那怎么办？我呀，在那鞋柜台上等着去啊，我等那个特型脚。特型脚，两只脚，一大一小啊，我把鞋卖给他。呵，等了3天，怎么样？一个特型脚没有，多新鲜呢！4个售货员凑20块钱给我了。啊，不是，我先打听打听。嗯，这售货员干嘛凑钱给你啊？一来客人我就问他：“您是特型脚吗？”啊，人家顾客以为我这是特型脚专柜呢。嗨，你转身就走。你瞧，你缺德不缺德？这鞋柜台3天没开张，你太损了。给了我20块钱。呵，往出走。嗯，路过这个糖果柜台。哟，我抓一把糖豆搁嘴里了。你什么行为？服务员没素质还拦我。人家没素质。您不能吃，就是先尝后买。呵，那是狗粮啊。嘿，我看你怎么说。我替我们家狗尝尝。嗨，吃完狗粮往外走。别说这个了，一看门口写着广告啊，明日买一赠一。什么呀？每购买一台电冰箱啊，赠送一台电冰箱，一块大雪糕。哎，就送一大雪糕啊？雪糕谁白给你啊？啊，你上冷饮店吃雪糕去，怎么样？往往他跟你要钱。这是废话。头天晚上5点我就去了。不是，你干嘛去那么早啊？排队去。排队？总共就490多块雪糕，赠完为止。那你到那怎么样？我到那一看呢，啊，排480多人了。啊，嚯，你们都哪小区的呀？嗯，那天正好是啊，腊月初八。一年里最冷的一天。对呀，凌晨3、4点钟啊。哎呦，那叫鬼呲牙。呵，下着小雪儿，哎，刮着西北风，这最瘦的，他们有头发还好点儿，能护着点耳朵啊。我这脑袋直刮呀，啊，头皮都冻裂了，该，冻得我直拿脑袋装电线杆子。哈，我就后悔。后悔什么呀？我应该驮块石碑来。哎，对，你别说各位，他就你这模样驮那石碑啊？什么驮石碑呀？我表演头撞石碑能卖票。你穷疯了吧你？第二天早晨起来，嗯，买完冰箱，吃完雪糕，嗯，直接奔医院。啊，都冻感冒了。到那一看啊，眼科门诊正在开展活动。眼科门诊免费摘除眼球。
你说我摘不摘？我要知道你这样，我不跟你玩说相声。怎么了？你眼睛有毛病啊？没毛病。没毛病，摘眼球干嘛？有好处。什么好处？我要一个眼睛看电影去啊，他得收我半价票吧？大哥，我服了你了。赶上一实习大夫啊，说什么也不给我摘，谁也不给你摘。他给我提了一条建议。什么建议？他说你上火葬场看看去啊，那儿兴许有免费火化的。哎，对，你就欠这个。我说你先免费把我弄死。哈哈，别跟人抬杠了。从医院出来，路过游乐场啊，正在开展有奖蹦极活动。怎么呀？第一个我就钻上去了啊。是啊，工作人员把我绑好了之后，我问他什么？大哥啊，咱们这儿没出过事儿吧？工作人员说了啊，我向你保证，一点差错都没发生过，绝对安全。这设备刚安好，你第一个玩啊。得。拿你当试验品了，怪不得有奖呢。为了奖品豁出去了。呵，眼一闭心一横就蹦下去了啊，在几十米高空荡来荡去啊，我一点没有害怕的感觉，胆子大，我抽风了，嗨，吓过去了。我这人运高，穿高跟鞋都吐。哎呦，再加上心脏病、高血压，能不抽风吗？不是，那你受这罪干嘛呀？不为了奖品吗？哎，奖，我先问你，是奖金吗？没有。奖品也没有。那你不说有奖吗？有啊。什么奖？免费啊，再蹦一回啊。